塞，你在吃冰淇淋耶，怎么吃到鼻子上面去了？啊，真是太好吃了。比麦当劳的冰淇淋还大只，对不？对不？对不？是啊，你好像把它吃成一个罐头一样。刚好喝酒。你吃太多冰了。对啊。什么？没有啊。他说你会咳嗽。对呀、啊，依依的体质这本身就比较寒，你看他的鼻子就知道了。我哪有？是最近才一直鼻塞，最近。意义。你有这些？啊？真奇怪吼，有人痛出来，有人免痛。哎呀，看他的支撑架好复杂。对啊，就是落地在别人那边。现在要付他月费吗？哦，没关系，房东同一个人。吃冰淇淋好吃还是饼干好吃？还是你长大胡子？都好吃啊、哦！那改天拿那个饼干给你吃就好了，不用装冰淇淋啊、哦。